Hi, fourth grader, 四年级的小朋友，老师来检讨一下习作。好，如果你有习作的话呢，请你翻到习作的 Review 2, page 25 and 26, 25页、26页。好，你们习作呢，哈，错最多的就是在 phonics。好 ，phonics 呢，通常就是因为你呢，你都不听英语 CD 嘛，然后你没有把那些 phonics 的规则给它记起来，所以当他那个题目呢，你的单字都混在一起，你就会搞不清。所以这个 phonics 老师呢，哈，希望你把我的教学影片多看几次，然后家里的 CD 多听，哈，甚至这个电子书、翻翻书多听，然后有错的 phonics 的题目，就是请你再听一次 CD 题目，再来写答案。不要说错了就是改一改乱猜，好，那这样不会进步哦，好，所以 phonics 部分老师就是继续再给你们加强，好，看怎么样的去做一个统整练习。那再来第二部分，你们习作错最多的就是像现在看到荧幕看到这个，只要有这样子一大段的文字啊，你们就好像就比较没有耐心看，或是说就看的有点花花的哈，然后就比较容易错。那老师来检讨这一个类型的题目哈，请你仔细听哈。好，那习作25页这个比较没问题啦哈。那小朋友，但是我还是要提一下哦，像这种Part A， 老师放大一点好了。好像这种 Part A 呢哈，Read， 你就是要读这些单字 ，circle 哈 从这个很多的字母这个板子里面呢，把一个完整的单字呢圈起来 ，and write 就是在下面这边，你就要写，就这样子而已哈，写这个哈，根据图片的意思写出这个答案。好，那你们这个呢部分呢，大部分小朋友都不会错，但是就是会遗漏。其实这个很简单嘛，他要你圈几个单字，那你就看他旁边有几个图啊，一 ，one two three， 我打勾一下好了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好，有六个图啊，所以你要找出六个单字，哎，所以有时候小朋友都会。找了5个、4个，好，然后就遗漏了，哈，好，那我们来让你找一次啊，哈，像你就是这样子啊，好，我找第一个，找到一个就给它划掉嘛，哈，这样子你就不会有遗漏，好，第一个我要找 kitchen， 好，我先把它划掉，好 ，kitchen 在这里 ，kitchen， 好，那你要把正确字母都圈起来，哈，完整的这个单字字母圈起来，你不要圈到 D 啊。人家只到 N， 你就比较多到 D 啊，那 D 就错了哈。好，那第二个单字的 bedroom， 好 ，bedroom 在这里 ，bedroom 就这样子而已，好不好？好，就这样找找找啊，你就是找到了就划掉，划掉，划掉，像我这样子圈圈红圈圈做记号，这样就不会有遗漏了。All right， 好，那下面这个应该就比较简单啦，这个我就不用讲了哈。He's in the in 嘛。在什么房间？哈 ，bedroom 房间 ，bedroom。Right？ 好，那么 number two，where's the ball？ 好 ，is on the chair， 在椅子上 ，right？在什么房间里面就是 in 嘛，他这个房间里面用 in， 那在什么上面是用 on， OK， 在什么上面。好，那接下来你们比较错比较多是像这种一大段文字的题目，然后你要先看把这个文字这一大段都要看完。 好来 read 就是请你阅读 and check， 等一下呢就在下面打勾正确答案。好，那老师从头讲哦。Mom, where is my book? I can't find it. 所以这就是儿子跟妈妈的对话。Mom, where's my book?
I can't 没办法 find it 找不到。好，那个小朋友叫什么 ？Nick， your book is in the bag 哦，在袋子里面哦。那他要问 ，Where's the bag？ It's under the box 哦，在箱子下面哦。Where's the box？ 哦，一直问一直问。It's there 在那里呀 ？Next to the chair 在椅子旁边啊。Oh no, where's my kite? 他什么东西都找不到啊。I can't find it. 然后妈妈就开始火大了，一直问，一直问。Clean up your room. Clean up 就是呢，请你啦，打扫一下你的房间啦。啊，这样那个乱七八糟当然都找不到哈。打扫整理一下房间哈。Clean up your room. 好啦，那这样都知道了哈。刚叙述的这些。好，那这样就知道了刚刚叙述的这些，对不对？好，那你就知道答案怎么选了哈。Where are Nick and his mom？ 啊，这个简单。Nick 跟 mom 在哪里？啊 ，in the bed，in the 这个答案哈 ，in the bedroom 打勾，在这个房间吗？好 ，Number two, where is the box? 那箱子在哪里？我刚刚讲，我们先把答案句找出来哈。Oh, where's the box? 那问这个对不对？然后它在哪里 ？Is there next to the chair? 好，所以是在椅子旁边哈，所以是这个答案。Next to the chair。好，那第三个哇，那是看要看你。对整个刚刚的对话我们都了解，所以 which is Nick's bedroom 哪一个是他的房间，两个图位好，刚讲的对不对，好 the book is in the bag， 然后呢 the bag is under the box， 然后呢 the box is next to the chair， 所以答案是这个对吧。哦，这个第三题就是最难，因为你必须每一个都要句子都要了解，才知道是这个图。好，好，再看一次句子，再看一次句子哦。先全部擦掉。Oh no！ 好，不用擦，算了。好，变颜色，再看一次句子，老师给它变个绿色好了。来，有没有在这里啊？好 ，Your book is in the bag， 对不对？然后呢？然后 the bag is under the box， 然后再来呢 ，the box is next to the chair， 有没有？啊，对不对？所以是这个图，这个图 ，OK， 好，好，小朋友，请你要切实的订正，然后呢，订正完，老师都有给你连结了。你再拍照上传来，老师看看你有没有打订正对 ，OK。